别放弃治疗啊！你说我的光吗？塔瓦哥，你们吃午餐了吗？大家，大家都看动漫了吗？都看我们的动漫迷不迷了吗？早午餐呢？怎么什么？怎么不是穿可爱睡衣，竟然是恐龙装？很可爱啊，恐龙装很可爱啊。虽然我不可能穿那个睡觉，但是很可爱。你有看 ？Hello， 方如，有哦，赞哦，大家很棒。恐龙装超可爱，喜欢吧？只是我没想到那么多人穿恐龙装。你只知道库洛魔法使的背景而已。哦，我觉得很厉害，因为其实我个人觉得，就是动漫很多画的，比如说那种房子啊什么，画风都蛮像的。怎么可能认得出来？而且动漫那么多哎！谢谢。为什么一直飘啊？不用花钱吗？天佑。其他完全不懂，真的假的？你只会次元那点，晋级的巨人那段啊？真的、哦？那你们自己得几分 ？Hello， 兔思路。胖胖的样子可以遮住。没有啊，穿了更胖吧。前面这是什么字、啊、？Hello， H 吗？这是 H 吗 ？H O N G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 烤鸭。Hello， 以普。结果雨露很淡定的敲铃。对啊，二十。Hello， 阿公。Hello， 小小 TP 粉 WZI， 你好。Hello， 文文。Hello， 佑佑。Hello， 杰克。嗨。Hello， 燕子。很好吃。谢谢千佑的告白气球。出短袖收举高高，傻眼。我应该截图下来，顺便冲点阅，对大家点阅率冲起来。要一直看，一直看哦，有空就看，吃饭也看。睡觉也看，你们可以睡觉一直开着，然后重播这样。Hello， 啥哟？没有吗？一直重播没有点阅率吗？你一直轮播，可以啊，应该吧？我其实不知道点阅率怎么算。太想被鱼妹画。你们上去留言，留有你的名字耶。都要啊。想被鱼妹画动画角色妆容吗？嗯，就是。可以啊，他说我的脸应该很好画，因为我的眼型是他比较想要，就是他的眼型是底下是直的，可是我们的是这样子，所以他觉得我的脸可能会蛮好画的。Hello， 易凯 ，Hello， 文生 ，Hello， 夫太郎。从头看到结束哦。
Hello， 人好。Hello， 天众欢愉。Hello， 一凯。这业绩是看主持人的吗？都是吧。大家要赶快去留言，不然我要叫你们强迫留十则留言哦。接到可爱的一幕，好啊。Hello， 本王妹子。谢谢燕子的剪刀，谢谢傻优的枫叶。Hello， 子涵。拿粉饼把你画成白熊的样子。哈？哪一个白熊？什么不麻？恭喜 Unisaku， 谢谢。对我们 Unisaku 很厉害耶，你没有发现吗？就是虽然这次的 MVP 不是我们这组的，可是就是三次的那个怎么讲，获胜的都是我们，都怎么讲，就是赢的都在我们这一组。有没有超厉害的吧 ？Hello， 玉凤，玉凤，你爱好多人呢。寿司便当，现在才吃饭饭，对呀。很丑哎，笑鞋。哎呀。一人一千多那种吗？你们到时候就知道了。好了，换好了，差点点。果果现在在看直播吗？就看好傻瓜，屁的，很丑啊，哪有很好看？Hello， 黑流星。Hello， 累。现在才吃饭，因为我刚刚在化妆。什么感觉不错啊？你说他的截图吗？哦，阿果就开了，帮我跟他说嗨呀、啊。张屁屁。嗯，鳕鱼好像是另外来的，我的是猪排，炸猪排便当。谢谢傻优的处女宝宝。吃饭时间不正常，要小心肠胃不好哦。没关系，我还年轻。好哦，谢谢你们，你们吃饭时间也要正常哦。你有去花莲看棒球吗？嗯。哦，昨天。不对，十二号。前天呢？十二号到十六号。对，有那个棒球比赛。是什么队啊？统一狮。统一。嗯。统一的主场。哦。是统一的主场。排骨饭可以。花莲粥什么意思？对啊，这叫花莲粥。一周的瑞，你去骂他为什么跟你一起开播？你干嘛骂人家？奇怪，奇怪，一起开播没有不好啊。可以请问一下那颗星星是谁的吗？好吧，还可以接受。什么星星？其实我不知道，其他成员你也喜欢哦。原来如此，你是整个都推是不是？好哟，等等，你要上班了，等等，我还在播。你要上多久？Hello，
你们便当最喜欢吃哪一种便当？就是一般那种纸盒的便当，还是这种便当？我喜欢这种便当，吃起来其实没有什么不一样，可是我就是喜欢这种，就是它就算料放一样的东西，但我还是喜欢这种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超爱杰尼跟米娜生，所以雨年要吃好看一点。嗯，我也不知道我吃饭好不好看，可能没有很好看。这是木头还是竹子？木盒、木片吧。没有到整个哦。Hello， 姚。能选小菜的便当哦，但是那种自助餐的是吗？吃气氛的话，这有气氛吗？可是我喜欢就是这种盒子的话，一定要放高丽菜。我超讨厌这种盒子里面没有放高丽菜的那种便当，什么意思？它就是要跟高丽菜合在一起啊！都这种时尚，好好哦。不能业配，没关系啊。其实，就是坐火车坐到哪一站？关什么？哎、欸，关山的时候，就会去买那个月台便当，很好吃。花莲也有一家很好吃的，叫赖，赖记吧？什么赖什么的便当？看你不知道要看谁，就都看啊，奇怪，干嘛骂人家？不喜欢北京小吃哦。好哟嘞，上班加油！谢谢啥哟的许愿瓶，谢谢点的心之光 ，Hello 布鲁斯。以前木盒非常不多，现在对，现在越来越多那种木盒的便当。台铁的便当好像还好，是吗？哦，有60块的跟80块的，圆的跟方的。但我其实都吃方，因为我觉得方的就已经够了。所以你喜欢？好哦，谢谢，谢谢你喜欢我。Hello， 小雨。芙蓉站台上，他们会在月台上面叫。午安你 ，Hello 大姐，60的好棒。有一个是八方形，对，最便宜的最好吃。芙蓉站在哪里？芙蓉是，芙蓉，往台东才会遇到吗？不是，芙蓉在那个台北附近。Hello， 星星客运，点答什么被骂？点不是点，是西兰，西兰吧？是西兰 take 你，然后被骂。西兰，你讲了什么不对的发言 ？Hello， 幻影战士，你是幻影战士对吧？这个是什么啊？橘橘的。啊？这是什么？面筋。啊、哦？是包在那个寿司里面的吗？啊，不是，那个是红色的。谢谢黑流星的剪刀石头布。瓜子。三人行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 ？Hello， 花生什么树？去芙蓉骑过脚踏车？芙蓉是骑脚踏车的吗？车站旁边很多芙蓉便当。哦，我只知道什么芙蓉饭店。那是蓉。芙蓉是不是有什么海边的那个地方？芙蓉海水浴场那边。
哦，弗朗海边哦，我知道，手好酸。比你小的只有两个，所以你只不喜欢两个是吗？看戏喽什么？要干嘛？现在要干嘛？大家要榜一了是吗？是今天吗？哎，不会大家因为他要榜一，所以你大家都不丢了？哎，不可以哦。Hello 柠檬 ，Hello 白饭。Hello 黄鱼 ，Hello 山雕角灯塔，就在哦，我没有去过芙蓉，应该吧？你有经过过？嗯，我有印象，听过什么芙蓉站到了这样之类的。谢谢米酒的处女宝宝 ，Hello 空白，空白午安。大家有什么那个关于动漫迷不迷的建议都可以给我们，或者是你们想要看什么企划也可以告诉我。哎呀，谢谢玉凤的 love。西兰为什么哭哭？你有提议换？哎，换掉哪个？一定不是我。语录太猛了，真的很厉害。反正我又讲很厉害，真的超强的啦。好像没有什么差。火箭企划要有火箭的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今天是大金要榜一的日子，是吗？米娜有看动漫吗？我不知道。我好像就是有时候说不定会有特别嘉宾之类的。我差点脱口而出。一件事情，可是我讲了一定会不能。那你不要说话。晨晨跟妮妮比你小哦，只有两个。谢谢大剑的剪刀，哇！大剑，大剑不是火箭吗？大剑丢了几个？大剑，大剑，不是火箭吗？一二三四五，哎，六七八九十，十个，十个榜一吗？十个，两千，两千，那孝贤待会就超过你了。哎，小偷，没有 ，BB 在偷吃我的便当。没有叫你来，下半场才上哦，好不、哦？竟然在上，因为我不知道他送我。小火箭不够刺激，哪有？那帝王阵来吧，我准备好了。笑死，大家傻眼。一半都还没到，好好笑。更贵，对啊。
然后大正现在就要逃跑了，吓死人了。从此之后再也不来张云那边了。哦，哎，这点玩不好，好吧？这是什么？是谁的特效呀 ？Hello， 小薰，谢谢米酒的花之精粹。Hello， 落日小秀。嗯，那我们来回猜嘛，现在。来吧，输了，赢了，赢了，输了，平手，赢了，赢了，平手，赢了，赢了，哦，平手，赢了，哦，这是别人的，输了，平手，平手。谢谢落日一笑笑，输了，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，我是那个播报员，输了，平手，赢了，结束。什么别人的？没有，刚刚还有其他人的，没有，没有弄。你们现在每个人的那个名字很像呢。都是就是五个字，然后这样子，五个字，然后这样。你最催的成员通常都可以赢你蛮多的，真的、哦？那我也赢蛮多的呀，是吧？对吧？硬要讲，对吧？地狱人设没有，我就是那个最纯洁刚进去。我是那个最无知的小熊猫，可以吗？我刚刚也已经很棒，你看吧。我怎么回猜别人的？就按回猜啊，它只有一个按键，你不能选回什么。如果可以选的话，我每场都赢。可能头脑不好的话会输几场这样，头脑不好就会不小心点错。再试一次如何？是什么？猜拳吗？大剑加油！大剑就是大祭司雨露和雨苗吧。他们很可怕哎、欸。没有，我觉得雨露很好笑的是，他会有的时候讲话，就是他的人设不是什么什么雨露大帝吗？然后他讲话就要很。比较有威严的那种说法，然后呢，他有时候自己抢答，抢到忘记要用那种语气说话，然后就会讲哦，前面那个就是这样子，然后就哦哦，你是说这个吗？然后什么的，我就觉得很好笑。我当下录影，我一直在笑，太搞笑了。他们两个真的很有事，然后一来就开始在那边玩我的头发，然后要把我吃掉这样。什么东西？谢谢天佑的枫叶 ，Hello 枕边人。嗨，雨林有点小惊吓，他们两个真的怪怪的，两个都怪怪的。谁？什么谁？BB，BB。Hello， 天面面有够呆。你们喜欢看什么动漫？你们有喜欢看什么动漫？最喜欢看的动漫或者是什么？我的颜色真的很奇怪，
忘记画口红。喜欢的有点久远，老夫子，老夫子是动漫吗？老夫子是动漫吗？是啊，不是动画吗？其实我还是不太清楚那个怎么分的，是漫画哦，是漫画，不是动漫。动漫，你有看动漫吗？异世界来的人，对啊，他都怪怪的，他们都怪怪。草莓百分百是一个动漫是吗？谢谢大家，哇！我们来回猜嘛，等一下，初音是演什么？我就是知道初音这个东西，但是我没有去看，就是很多动漫都是我听过，然后可能很红啊什么的，但是我就是没有去看。但我觉得我应该要来恶补一下。BB， 你在干嘛？你喜欢库洛魔法使？那你有答对他的家那题吗？后街女孩，哦。从网络开始，只是软体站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初音不是个，它不是设定是那个吗？是什么？初音是什么东西？我跟你们说，我家有那个拉姆，蓝色头发的那个人的公仔。而且我后来才知道他好像蛮有名的，对不起，就是完全没有接触嘛。哦，他叫雷姆，对，哦是吗？嗯，他穿比基尼，有人要吗？卖给你们。虚拟偶像算是人工 AI， 像 Siri 一样吗？好像不是。Hello 渔夫 ，Hello 皮卡丘 ，Hello。Drake， 你不要雷姆的比基尼，那你，蓝色头发是雷姆是吗？听说男生比较喜欢雷姆，女生比较喜欢拉姆，哈姆太郎的，你可能要去找米娜，不是雨林，你哪里听到雨林穿比基尼的卖给你们？哪里听到的？红色是蓝哦，刚好跟小宝有关。我觉得那个雷姆很像奈乐哎，奈乐是不是学他？还是他学奈乐？应该是他奈乐学他吧。去年五月才有老夫子，对，我知道。初一他是一个人，所以才只是。哦，奈乐，对啊，你不觉得很像吗？都可以转圈圈的，还在讲什么？手上的胖达，对吧？很可爱吧？超可爱的，耶！耶耶耶耶！有人跟我一样喜欢胖达，开心。大家说谢谢。好。雷姆跟奈乐哪里像？不像吗？都是蓝色头发，而且你知道我那时候怎么查他叫什么名字吗？就是我要问他们，我拿到的，我就是我们家的那是什么公仔？我怎么想都不知道他该怎么查，然后我就打蓝色头发的动漫人物，他就出来了，很棒吧？满满灵味的胖达，有灵味吗？应该只有 BB 我的线。哎，张 BB， 你真的很奇怪。怎样？他一直弄我的线。好了，你乖乖，不要去弄他的线。你说奈乐是谁？什么奈乐是谁？奈乐很像那个雷姆。你的胖达是比较小只的，我也有小只的。只有一颗头的，在哪里啊？欸，怎么是他？我只有就像这样子，可是我拿到的是阿基。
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很可爱哦，哦，很可爱。一开头都不算吗？什么意思？Hello， 阿翔，你说咖啡枪的那个，对啊，不像吗？把他的刘海剪齐，就是雷姆啦，好吗？不像吗？Hello， 关键字，很多人用那个词搜索。对啊，应该是吧。Hello， check hello。Hello， 赖赖。还有什么？就是我那种娃娃机里面不是很常会有一些什么动漫的那种公仔吗？然后那是妈咪夹到的。还有其他的，只是我不记得是什么。奈哦，犬夜叉里面有叫奈落的人呢。你好啊，不是，是我说的是少女咖啡墙里面的奈乐。你要什么我都夹给你，我要，一只 iPhone 没有，没有，你们有加过龙虾吗？我上次在网络上看到人家加龙虾，哎，不行，不行，哦，那个是动物是吗？那你们有加过冰淇淋吗？不要贪心，是在帮我去。天啊，叫我不要贪心，好好笑。那个不是被骂翻吗？哦，我不知道哎，因为我只是看到那个影片。iPhone 直接去买比较快，说不定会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那些那个娃娃机里面的 iPhone 都是假的，傻眼。都是那个什么充电线之类的，夹出来就融化了。用筷子夹过的，好不？那个冰淇淋那个是，那很久以前了。那个是我们之前去金华城那边。对，对，那是什么？汤姆熊。对，对不对？很多都是假货，就是他只给你那个充电线，对。夹出来，苹果开机是小绿人。安卓系。小绿人，对，小绿人是安卓的那个，对吧？苹果充电线那简单，我没有要苹果充电线，我要的是 iPhone。谢谢黑流星的带你去流浪，金华城都没了。对，我们可以看的，它里面感觉可以装水，因为它把那个球挖了一半，感觉可以装水。下雨的时候会装水，直接买哦。啊，你要把它放去哪里？收烟的楼下，又被园丁捡走。滴滴爸爸，你在干嘛啦？他看到我的便当，好好笑。哎呦，哎呦，你坐好啦 ，BB，BB， 你可不可以认真 ？BB， 哎，你真的很奇怪，我不要让你走。他很认真的看着你的那个便当。你不要这样子啦 ，baby 啦 ，baby， 傻眼，臭狗狗，不雅之词，臭狗狗 ，baby 不配合，对啊，他很不配合。baby， 来。他一直在流口水，好恶心！刚才走光，我应该要帮他穿个裤子。Hello， 小姨，可是狗的裤子也有一个洞的。你按了独占头条，所以智慧的，什么意思？那是什么？那个要扣钱。那个要浪花吗？田友。
狗狗穿尿布，对啊，狗狗要穿尿布。你知道 BB 去安亲的时候都会被包尿布，要包尿布吗？怎么那么可爱？你在那里干嘛？嗯，坐在这里做什么？你要不要过来？来，你来坐我旁边来，过来这里。对，不是啦。包尿布可以不走光哦，可是那个对他们其实没有很好，要使用一个兰花，对吧？你看，我就说那个要用吧。Hello， 幼婴，我要到几点？嗯，看我心情，不是到几点？我也不知道，是这个礼拜直播两天吗？嗯。那至少要一个半小时，对，反正你们都知道嘛。哇塞，秀玄今天怎么那么棒？那要让雨林包尿布捶捶才不会走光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的尿布是裤子是不是？哪有人包尿布会包到腿腿的？你不要以为我没包过尿布。好哦，大姐。BB 来抱抱嘛，抱抱好吧，嗯，抱抱好吧。你怎么那么可爱？我要抱你了，不要生气了。不要生气了。他为什么在生气？他真的很生气。他还咬不到我。你不要，你看他很长，然后在那边偷看我的便当。妈妈刚刚说什么？她说你很棒。对啊，你今天怎么那么棒？ Baby 不要生气好不好？你真的很爱生气，人家点点都不会生气，点点就小小一个，只有你这个头那么大，然后躺在我的大腿上，超可爱的啦。什么怎么那么棒？就你很棒。那什么意思？就对大便那么好啊？狗狗喜欢乖乖的，你看人家喜欢乖乖的狗狗，你不乖人家就不喜欢你。虽然他们还是比较喜欢你。你很棒，对。你也想躺大腿？你变成点点了？谁？西来。你知道点点才这么大，超可爱。他的身体只有这么大，然后腿这样，身体腿超长，他的腿比 BB 的腿还要长，我快笑死。变成点点，对，等你变成点点的那一天，这个机会不是我们的。天佑，你怎么回答他？我快笑死，很好笑。天佑回西兰说：“这个机会不是我们的。”好笑。谁？你吗？什么东西？啊？看来来生当狗好了。你不要变成那个什么叫什么沙皮狗，或者是什么梗的梗。不对，那个是可爱的。就是很凶的那种狗狗叫好大声，怕爆。对啊，它的叫声很大声。Hello 梦，你的生肖属狗，真的？我也有认识属狗的。牛头梗吗？牛头梗不是一个罐头吗？牛头梗是家有贱狗那只狗。哦。那牛头，嗯？那是牛头牌，哦，哈哈，打折扣，啊，笑死！流浪狗也不行，流浪狗我会经过，然后跟他们说嗨，可能可以。什么罐头？那是牛头牌。好，对不起，谢谢小蓝的剪刀布石头。胖达，坐好，坐好，坐下。
我们来回猜，输了，赢了，输了。哎，他突然给我拷贝，输了，什么意思啦？等一下，哎，他怪怪的，对。不是他，他突然让我可以拷贝那串字，哎，跟着。我喝那啥，我喝那叫，乌青加珍珠。乌青加珍珠。对。Bibi 的舌头应该不会缩不回去，因为他的嘴巴很长，对不对？昨天那个点点，他就讲。乌青，乌青，乌乌龙青茶加珍珠，而且我发现不是只有我们这样点呢，还有人知道有乌青呢，我以为没有人知道。为什么你觉得以为没有人知道？那他没有在菜单上啊。我以为那是什么隐藏版的。有啊，知道，真的。料多没有，我们这里的清新没有料多这个东西。他会说要加五块钱呢、啊，我说那不要。那是只有你。哪有？墨乌什么？茉莉乌龙。茉莉乌鸦。墨乌，有这个东西吗？不是茉莉绿茶吗？陌路不是，陌路黄花嘞。茉莉乌龙是什么？茉莉不是，有这个东西，好喝吗？陌路不是，茉莉乌贼汁，乌贼。好恶心哦，好恶哦，清新的吗？清新之心，黑人牙膏。下次买给你喝，怎么给？对啊，怎么给？怎么给？原丁先喝一口。可以不要连饮料都要放在花圃吗？Hello， 咖啡王子旗舰店。冰淇淋红茶不就是红茶拿铁吗？是吗？康拜有，康拜很贵，我们公司楼下的康拜很贵。我们对面的康拜也很贵哦。没有啊，对面的康拜是一般的康拜，公司楼下的康拜是高级康拜，是孔丁的康拜。高拜。什么？高拜啊！高拜。九次啊！哦，高几拜？再一次啊！这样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墨屋一杯四十，看过价目的，对啊，真的贵。康拜 T， 哦，哦，贵的是康拜 T， 康拜 T。红茶拿铁是咖啡加红茶，不是，红茶拿铁是红茶鲜奶茶，真的，我跟你说，现在的饮料店的拿铁都不是咖啡，都是奶，牛奶加什么，牛奶加什么，哎，张贝贝，你不要太夸张哦，他给我在那边偷东西，你这只臭狗，过来，那先拿过来，你如果不吃的话，先拿过来吧。那我再吃一口。嗯。不要乱压。谢谢。宋姐姐帝王色。谢谢空白的我来签到。不会，他会先叫你出资。然后他就帮我压一件出资，然后我就出资。完蛋了。然后我们就破产了，然后就看到哈，为什么
主播的妈送她进去了。帝王镇拿铁本来就是用牛奶的意思啊，是台湾人有，哈，是吗？可是不是拿铁也是咖啡吗？谁说？我来拿铁，那个不是雨林拿铁，雨林拿铁，拿铁，这是牛奶。是啊，台湾在那乱用，训呢、欸？拿铁是牛奶，雨林牛奶，雨林不行。拿指甲刀，有没有看得出来？我是讲什么？没有铁，我家没有铁。BB 拿铁听起来很好喝。我们家只有个铁。是意大利文牛奶的意思哦。雨林拿胖达，哎、欸，你们知道大剑县人在哪里吗？他在果果台。他说的，结果跑去小弟那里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他在果果台，然后续了一个月的粉丝。好、oh, ，他有加我的粉丝团吗？有人寄喜帖给雨林，雨林拿铁。应该不会有寄喜帖给我吧？等我们哪一个成员毕业，我们再过过台。他说他跟果果说续给你了，不然对你不公平。哦，给果果阳光，然后给我。他说其实我也不知道要干嘛。什么意思？你干嘛要现场播报？因为我觉得很好笑啊！我刚好在看果果。我要跟果心雨聊天，可是我不能跟果心雨。这样大家都知道那是你了。思源哥哥，思源哥哥什么意思？思源哥哥哈，思源哥哥是谁哈？他要结婚了吗？哥哥啊，思源，我知道有哥哥、啊、我不哎、欸、我好像有看过。那你要跟谁结婚？韩寒哦，我跟你们讲，我好像有看过他们的。等一下，你不要吵。我说那个，我好像有看过思源的哥哥，然后我那时候以为那是他男朋友。是啊，直播讲过有哥哥，对，因为我之前不知道他们有哥哥，然后我那时候就看到陈思源在楼下，在他们家楼下，然后跟一个男生聊天。然后我还跑去问陈思阳说：“那是陈炫的男朋友吗？”他说：“不是，那是他哥。”我要笑死。卢卡怎么又有卢卡啦？九蛋这样不行哎、欸！你是不是？对他们有哥哥。妈妈偷偷看海也好，跑到处跑直播台还一直叫人宝贝就好。二姐，谁一直叫人家宝贝了？九蛋呐、啊，不是吗？你跟我求婚，现在吗？这么突然吗？祖祖啊，祖祖到处叫人家宝贝，好像也是呢。祖祖现在真的是在公司叫哎宝贝，然后所有人会回头这样。如果你丢，会不会大家讨厌？因为他就不会防疫了，是不是？祖祖叫二姐，不是？那这个时候笑起来，你要被大家讨厌，还是要被雨林讨厌？其实也没有什么差别啦。Hello Jeff， 哈？你要丢什么？大家要傻眼了！大家现在心里就是拜托不要丢，拜托不要丢，拜托不要丢。当然是雨林重要，都叫宝贝就不会叫错。大健，你现在就像我在公司都叫姐姐一样吗？大健，你现在在这里吗？大健在啊。大健在不在？好可爱呀、啊，一颗。大健，果果台有人在跟你讲话，这样你就没有听到了。好好笑。什么拿支米？嗨，文凯，
温凯突然叫我拿之米，什么意思？很少有别人会叫我拿之米，好可爱哦，这个熊，你看，向贤要跟大健求婚，劲爆！我要去报新闻。那你回去一下，哎，向贤吓到骂脏话。不会啊，你们两个不是都一起睡觉过了？哎、欸，张 BB， 你在练身高哦。他想要长高一点 ，BB， 你不要再长高了。BB， 你不要再长高了啦。熊猫，你的宝贝啊，对，我的宝贝，不是你。好了，你也是我的宝贝 ，BB 宝贝。会丢啦？什么？你这边有粉丝吗？希拉，你明明就是那个电灯泡，洞房的见证人。希拉是挡在他们中间的那个，希拉是花童。希拉，你们怎么睡的？我很好奇。哦，希拉睡地板。你是说两个双人床中间的地板吗？你们就不能把它并起来一下吗？饭圈真乱，你也没有很不乱。九蛋跟谁啊？九蛋跟……哦，还是其实九蛋是跟西兰。不要好奇，这个是单人床，你跟大健睡在单人床上哦。这么挤我要笑死哦，两张，对啊，你跟大健睡在单人床上，然后另外一张是西兰一张。哇哦，好劲爆哦。对啊，两张啊，你们三个人不是吗？大健就左怀右抱，天哪，大健怎么我们也要左拥右抱，然后那个粉丝们也要左拥右抱，画面不舒服先不要，好好笑哦。大家立马澄清，真糟糕，超级糟糕，你们超糟糕的，我都不知道原来我的粉丝是这样子的，好好笑哦。你咬不到了吧？这是什么发展？对啊，这是什么发展？吓死我了。很好玩的这个新闻，还不错哦。B B， 你在干嘛啦？你在干嘛啦？你为什么要踩在我的腿上？张 B B， 你在看新闻吗？你在听八卦哦？你要不要来这里？好可怕的关系 ，Sparky， 你是不是也有偷偷的跟小兰？啊，不对，小兰已经结婚了，不好意思。小兰外语。Hey Sparky， 下次你也来。哎呀，什么意思？他揪人呢、欸，孝贤揪人呢、欸，孝贤都已经跟大健在一起，然后还揪人进去，什么意思？小兰女很不错，不是你，那是 Sparky 的。你们谁是男生，谁是女生？说清楚。什么揪人？你揪人一起睡觉。我要跟诗人讲你们的故事，我待会就去跟他讲。哈姆太郎是吗？什么意思？哈姆太郎是一只我。好哦，谢谢大健，谢谢大健的石头不剪刀。这话题很烫，一头猫小心你被抓进来。吓死人了！封口费，这是封口费吗？这不是今天本来会有的吗？封口费没有封口费，我的封口费很贵的。就算有封口费，还是会脱口而出。诗源最爱你了，你确定吗？
加斜角，好哦。多少钱？你说封口费吗？未成年的乱看，好不好？哇，大件7000点了，哇，超厉害的啦！拿你的袜子塞嘴巴，塞你的嘴巴。哈，哈，Hello， 山猴子 ，Hello， 马大林，苹果。干嘛？我怎么知道？Hello， 金轩 ，Hello， 三明治，大家好。那屁屁，你是去大便了是不是？没有啊，他回来我有帮他擦屁屁。难得榜一，牌子多几个洞，奖励一下。好的。大健在哪里？大健的牌牌在。大健。没有，大健在那里。Hello， 陈云朵耶。你看他便便吗？你便便。便便便便。便便便。Hello， 田中多利娃。Hello， 小一。你是主播吗？你好。嘟嘟嘟嘟嘟。你好。拿铁锤来戳洞是多难戳？我是第四名，我是第四名。Hello， 写真家。你好，三明治。我是 AKB48 Team TP 的章鱼。Hello， 路飞飞。还有大姐，大姐你要去哪里？周五好 ，Hello 田中，卖一台摩托车就有钱出资。啊，来不及了，我刚刚想说。啊？没有，我刚刚想说，下期快点冲到前三。为什么呀？前三就会有浪花包啊。Oh, Hello 苹果姨。猜猜大家要去哪一台时间？好好笑 ！Hello 小聪 ，Hello 烤鸭，欢迎回来，干嘛啦？大大家现在就只有这两台而已呀、啊。干嘛来休闲？来不及，没关系。Hello 迪硕 A 小沙粒 ，Hello 豆点猫。Hello， 天地为念，大家好。就那台，他去那台哦。嗯。他说的是忙一下哎、欸。直接让孝贤发红包，别说不要现在发，就多嘛得。Hello， 浮云。Hello， 小玉儿。Hello， Vivian 梦。Hello， 默默守护。Hello， 普斯。大家好，还没有红包，等一下。Hello， 米子，妈咪，我问你，隔周四晚上9点是什么意思？是两个礼拜一次，所以下个礼拜没有哦。对，你想累死姐姐？没，我想说，我还没有，不是啊，差点要讲出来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抢红包，欢迎来到我的台，我是 AKB48 Team TP 的张雨林，今年17岁，最喜欢唱歌还有跳舞，然后大家可以送我猜拳的礼物，我们现在有一个猜拳的比赛，然后可以帮助我竞选拔出单曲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回馈。大家可以追踪我的 IG yulin.711@AKB48TP， 或直接搜寻张雨林就会有了。对，然后，我们现在我想想，下个礼拜这样讲好奇怪，怎么宣传？我们两个礼拜一次的礼拜四会啊，礼拜四的晚上9点会有我们的新节目。动漫迷不迷是关于动漫就是的一些小游戏这样子，然后我是主持人，
大家可以锁定我们 AKB48 Team TP 的 YouTube， 然后8月23号我们在华山的乌梅剧院有代言的少女咖啡枪的游戏的表演，大家可以去少女咖啡枪的 Facebook 看活动怎么参加。嗯，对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什么呢？是不是没有了？对，就是这样子。欢迎大家来抢红包。等一下，我想说已经过了那么久，然后点那个红包，结果我是当前运气最佳，什么意思？太尴尬了吧？对不起各位，什么意思？对，搜寻 AKB48 Team TP 动漫迷不迷？猜拳比赛也要抽哦。对，去那个我们 Fast 不是我们的官网有一串连结，可以进去填问卷，就可以抽我们运动会的门票。还有拍立得，现在听到的歌曲什么？猜拳比赛也要抽，什么意思？抽什么？我不知道啊。小蓝鞋的。猜拳比赛有抽吗？我没有跟上你们的脚步。现在听到的歌曲是我们的第三张单曲《看见夕阳了吗》。我们的 MV 在 YouTube 上面都可以找得到，大家有兴趣可以去查询。抽票有抽票吗 ？Hello， 国兴汽车客运公司，你就是幻影战士啊！你是刚刚从国兴宇那里回来是吗？所以才是国兴汽车吗？猜拳入场，这个要抽到猜拳票哦。是猜拳20号入场票都是用抽哦。大家想要看我们现场猜拳，是现场猜拳吗？就是可以去我们的哪里抽奖？官网，官网抽奖。人生好难，我也觉得，为什么我都不知道。你稍微飞得不像花叶。Hello， 填问卷抽票。不是填过了吗？两个都要填问卷呢。反正大家可以去我们的官网上面查询，有很多很多活动的资讯都会在那里出现，你只要在上面打 AKB48 Team TP 就可以找到了。两边都被认出，按你现在就是很常当客运公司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记得分享连结。要把活动分享出去，填到痴狂了。他有问什么题目啊？在 TTP 最喜欢哪一个成员？那你们填什么呢？要填张雨霖，知道吗？对，然后我们现在有我们八月的深写真。是睡衣系列，想要购买的朋友们也可以上我们的官网，会有卖场的链接，点下去指定Sakura组的张雨霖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填张雨霖 ，Hello 小玉，Hello Brian， 谢谢阿丹的玫瑰，欢迎大家来抢红包，只会填最可爱的男子，谢谢。睡衣小恐龙雨林深写真，请指定起来。对，妈咪，你有我的睡衣的照片吗？不是我的睡衣，是恐龙的那个。你有没有传给我？哦，你们想看我的侧拍照吗？我可以放限动。我拍最多的应该就是小恐龙，因为我蛮喜欢这一套，我觉得很可爱。不是我的睡衣。主播要换睡衣了，并没有。哇，谢谢大家的回馈。卡瓦队。对呀。Hello， 恐龙睡衣没吸引我。
反而是什么？雨林娃娃比较诱人。啊，我哥要看妈妈侧拍雨林的睡颜照是吗？侧拍为什么会被抹掉？偷拍，偷拍会被抹掉。谢谢荣哥的追踪 ，Hello 阿贵仔，抬腿那张，对，哇哦，不是，我就是觉得他们很厉害，因为那么多的场景，怎么可能就这样打出来？然后那个动漫那么多人，怎么就这样打出来了呢？所以我觉得很厉害，然后就一直哇哦，好吧，我会改一下。大家有想看什么新的企划吗？什么什么不同的企划，我可以帮你们跟姐姐说。去看佩佩猪，傻眼。就像问你雨林的，你也打得出来。雨林的星座，现在是热身题。雨林的星座是什么座？cos 一下动漫主持啊，什么意思？动漫主持是谁？最强的时候也要 cos 一下。最强的动漫应该是那个吧？嗯，什么？非洲动物。上班了吧？嗯。不爱装傻眼，打扮一下。没有啊，我就是没有。我跟你讲，我的设定就是那个。代表怎么讲？一般人就是没有在接触动漫的那种人，然后我要带你们一起去了解动漫世界，跟我一起去了解，或你们带我去了解，懂吗？所以我是普通人，就是要做出一个反差。你看我旁边两个怪人，然后我就是正常人，这样。好好笑，小兰。小兰，我们刚刚有说到你，小兰外遇，他老婆就在旁边听到，说什么？什么？小兰外遇怎么连？谁？我看照片，然后一看就啊！在一起，变态。正常在哪？我很正常啊。很好笑，谢谢大家的回馈。这首歌是我们的第二张单曲 TTP Festival。戴雨林的那个发型，不像一般人会用的。那还是妈妈逼他绑的。不是吧？不是让你绑这样子，好，到时候再看。很白。每次都这样子，啊，当兵不是也这样帅？怕什么？哦，大家都外遇。英文该重修这件事，哪有啊？我那时候念那个叫什么什么犬夜叉的那个，它很难，我应该是看不懂，我才没有念吧。你这是什么语喵口吻？你好，母汤。怪怪的，你们不要吓到来抢红包的大家好不好？嘟嘟嘟嘟嘟嘟。雨林是传说中的学霸，应该有可能是吧？可能是吧。嗨，大家欢迎回来。大家要来抢红包吗？你刚刚少了很多的阳光，对吧？对啊，大家不来补充一下阳光？太抢光，你们怎么知道？嗨，大家抱歉，我们这里有些怪人，我就是不好意思。什么绅士啊，笑死！哪有？不想要唱。啊，客人来啦，新台币比较重要。哦哦，那你来补充一下阳光吧。学霸都棒，和不去抢。不是，我是第一个。有自己讲的吗？
没错，有新台币才有浪花。对，没错。为什么不能用振兴券捡浪花呢？啊？振兴券可以用浪花吗？当然不行。奇奇怪怪的，这也是振兴啊。要有客人才有火箭。好的，谢谢大姐，谢谢大姐。可以振兴雨林，谢喽，谢谢大家的追踪。现在听到的这首歌是 Only Today， 是是我们的第三张单曲的附录曲，是吗？对，不知道能不能。刚刚那个是广告，一放卷不知道能不能叫猜拳入场的票，不知道。这首前面好好听，想到雨林大腿舞，奇怪的人。谢谢 Brian 的玫瑰，眼睛蒙起来跳一下。我也蛮想知道 Sakura 组会是什么样子。哎，我突然可以加你的粉丝团了耶！我的。对啊，我还差一千。我们抢完红包就来念书，什么奇怪？你们奇怪。将我身旁的是最爱的你，仿佛过去连默契也一路扬起。眼睛蒙起来真很好。对啊，他们很奇怪，他们就到处乱跑，然后到最后完全不是那个队形。有事先闪了，好，拜拜，闪。Hello。最后一包红包了，大家抢起来！跳舞很好玩，那我们也来拍一个沙库拉蒙眼跳好了。你们想看我们跳哪一首歌？那我下一次的那个关于沙库拉组的那个沙库拉小日常就拍那个，怎么样？好像也不错。你不可以跑。Hello， 婉婷。组员会配合吗？他们得要配合哦。至少一个小三没什么配合。可能只有一个人这样。晨晨应该也会啦。二奇跟小三美玲这样。TTP Festival 吗？都可以吗？对啊，短版的。真的、哦？你们想要 TTP Festival？ 反正你只看雨林没唱，好不？你们组的结果会很惨，是吗？有晨晨，你先说赞了，好哦。谢谢大家的追踪，欢迎大家下次再来找我聊天。期待副歌的挥手跟换脚。哦，对耶，会打爆别人。那个如果没有用好的话，会打到别人。可以跳组曲吗？什么组曲？樱花瓣没有，只有一首而已。只选一首的话，你们要哪一首？纸飞机蒙眼有什么好玩的？然后大家到处乱飞。Hello， 小白。餐上。哎，餐上好像不能拍影片，我是不是说出了什么？没有啊。小兰，拜拜，上班加油。拜拜。勇往直前了，好可怕哦！夜蝶啦，不行。
只能跳出过的歌，就是什么 Love 修行啊，然后就是单曲出过的歌可以拍。你用自己补后面，哈？什么意思？好了，我们要来念书了。今天要念的是练习不生气 ，confession 吗 ？confession 还没有出过，啾啾啾也蛮动感的，而且人数也少，人数少的就不好玩，要大家一起练习不生气。原来有这样的规定吗？可能有，应该有，哈。我们今天要念的是第25篇，已经第64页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总共有几页。最后一篇是在251页。要记得准备舞台，什么准备舞台？好了，我们来念吧。第20篇，用行动改变意识的方向，越来越不在意生气。首先来说明因为行动产生的变化，你可曾有这种经验？本来正因工作的事情生气，在和朋友说笑、热唱卡拉 OK、 埋头做菜之后，心情豁然开朗。这就是用新的行动改变情绪。尽管尽量营造转换情绪的环境，让自己高兴吧。就是你生气的时候，你就找一些事情来做，比如说听音乐、做菜、吃东西、暴吃零食，可能会胖，跳舞之类的。谢谢北远远的新之冠，你的书搞丢了，哈哈哈。你肚子痛，你在那边找借口。打架不是，对，看雨林直播也可以。工作不愉快就留下工作出去玩的意思，好像也不是这样子的吧。好，我们继续，熊熊跟我们一起看。去做你喜欢或热衷的事，不管是动动身子、打扫房间、看综艺节目或悲伤的电影、读小说。也许有人因此而废寝忘食呢。其中动动身子、改变环境和与人聊天、改变情绪对改变情绪特别有效。就是你可以，你有什么不开心的事，你就跟人家聊天，说哦，我今天发生了什么事。说不定有一个人听你说话之后，你就会觉得哦，有人理解我这样子。胖达表示想睡觉，是他快睡着了。不要睡觉。Hello， 屈原，谢谢北远远的心之馆。好，如果能准备几项可以改变自己心情的行动模式，就更方便。曾经有心理学家建议，当你想发脾气或感到焦躁不安时，掐一下自己看看，随着你感到好痛啊，注意力会转到其他的事情上。那一瞬间便忘记了生气，这就是靠转移注意力使愤怒丢失的方法。不太对吧？干嘛要掐自己？这样不对吧？这样子不是不好吗？就是有些人会用比较极端的方式，这样子不对吧？不要学这个哦。有人能把自己的怒气当成别人的事情一般笑着面对，这些人真是太棒了。因为只要能开玩笑，客观的观察自己，就能顺利的转换心情。念完说不太对吧？对啊，他不太对吧 ？Hello， 小熊猫，小熊猫你好，你喜欢小熊猫吗？老师带坏我们，不是啊，他这样不太对吧？就是有些人如果是比较极端的那种，那怎么办？否定了教材，不好意思。好，
嘲笑对方被激怒，什么意思？哦，你说人家很生气，然后对着你，然后你应该也要很生气的回他，可是人家哈哈哈哈，你在生什么气之类的。把怒气当成别人的事，迁怒他了，不是这样子。Hello， 家养，谢谢小熊猫分享我的直播间。要分散出去的意思，尽信书不如无书，很奇怪，到底是我们的理解有问题，还是他真的写的不太对？好，我们继续看看接下来的这招，或许有些荒唐，但生气时你不妨采取和情绪相反的行动，对让你生气的人说你好棒。当你感到怒火中烧时，不妨高声大笑，要选对场所和人。不跟找你茬的人吵架，反而向他道歉，对讨厌的人展露笑容打招呼。做这些动作时，你会发现自己没那么计较了。荒唐，真的荒唐。他叫你，就是当你讨厌这个人的时候，你就过去 ，Hello， 这样子。不会。嗨，你好啊。Hello， 原来你讨厌我。很讨厌的这种人。然后不是吧，这个是那种吧，那个什么呢，我想想，八点档还是怎么会出现的那种，就是当人家让你觉得很生气的时候，这样哈哈，这样什么意思？家里被小偷搬走，还有说感谢你帮我家整理干净，好像也不错。那小偷可以来一下我家吗？一人一百趴仇恨，不如多一人多人十趴仇恨，会不会就是对啊？对吗？是吗？其实我看不懂。一人一百趴仇恨，不如多人一我听懂了，都直接把对方是吗？不是有那种什么？我想想。柯南很常出现，就是那种凶手被揭秘之后，他们就会讲哈哈哈哈，你猜对了，这样之类的，是吗？臭不要脸啊！谢谢你们的守关点呢，想被骂。啊？凶手都黑人。他只是画的黑黑的。Hello， 心莹。好。或许你会觉得自己比对方宽宏大量，当然，改变行动并不会让你完全忘记愤怒，但至少不会把愤怒锁在心中。你将逐渐书写。什么？你将逐渐书写新的情绪。把过去讨厌的事付诸流水，这样的人才能勇敢面对崭新的人生。你的目标是连哭泣的乌鸦都会笑。改变行动并不会让你完全忘记愤怒，但至少不会把愤怒锁在心中。反正就是你要去找一个新的情绪，把生气的情绪盖过去，这样你才不会一直卡在那里，懂吗？Hello， 家养。付诸流水，那就是猪猪。塔瓦哥无聊。塔瓦哥无聊。耶！走啊。今天的念完了，玉林爱神奇没有。Hello， 空野，
念完了，反正今天那本书就是告诉我们要找到新的情绪、新的事情去做，你就不会一直被愤怒锁在那边，就不会一直愤怒。然后你也可以对你讨厌的人这样 ，Hello， 早安。然后就哦，我超喜欢你的啦。今天的你怎么都没听到什么东西？你都在玩，在玩啊，臭小孩！你就是老是会说臭小孩的那种，就是一种转换场景方法。对 ，Hello， 新的偶像出来不行，要我要我只能是我。Hello， 夜空 Sky， 大剑隔壁走。空燕是果果的粉丝吗？他们在干嘛啦？是品涵哦， oh， 你是品涵的粉丝。Hello， 你好，来找大姐，我快笑死。好哦，果果要关了，我去看一下。我也要关啦。好啦，你们先去果果那边一下，等你们回来再念吧。Hello， 风流你好。Hello， 风。Bibi。还是待在雨林才好。谢谢九蛋的玫瑰，你今天很忍耶，把手绑起来。你真的都没有丢哦？那你也不对啊。那大剑，等一下我看一下。哦，你不是第二名啊？不是啊。真的耶？黑流星的大头贴是怎么回事？郭旭的脸还好吗？你一丢就会想求婚，这样就超过他了吗？6990，他可不可以丢个整数啊？好生气哦，我有强迫症。好哦。好啦，哎，你怎么还在？你不是回去了吗？回来了。你再丢五个枫叶好了。哎，要超过了。哎，是吗？对啊，要丢十个，因为它会返回。哦，它是一个哦，原来如此，真的整数吗？对，整数了，开心，谢谢代代的布。好啦，妈妈的整数是万了，整数是再丢3000的东西奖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我可以接受。好了，我们来念吧。对，我的熊掉下来，整数是万。原来笑笑跟我妈想的是一样的呀。我拿不到我的牌牌，好远。亲爱表哥母汤，表哥要叫我妈妈什么？阿姨哦，是吗？那还是不要好了。我很努力让你幸福，请你接受。那米酒
想说先把大姐妹的8888。哎，我觉得8888真的不错哎。不要再闹了。你刚刚说表哥要怎样？我忘记。我要丢到8888。不是。你真的很奇怪。好了，我们来念榜。十万整数比较好看。你们很坏耶。哎呀，笑死我。好了，我们来念榜。我们的第16名，你要不要先贴好之后再念啊？哦，好啊，那你们等我。哦，怎么了？上次又忘了缴电费。哦，什么城堡吗？谢谢秀贤的城堡。哎，那这样是不是换了？等一下，怎么又没有电？结果还是按谢谢秀贤。哦哦，坏了。好，继续。为什么有白玉欧蕾这个东西？白玉欧蕾是。是米可不是，是可不可的。哎，那边可不可跑很多人，为什么？可不可，我也不知道。其实我觉得可不可还好，我对可不可没有什么感觉。我也觉得还好。哎，大件的牌牌给我，他说要抽一个爱心。大健，你要我戳还是要张雨林戳？大健，大健，大健！为什么要戳一个爱心？吹到很多洞啊！两个一起戳，太难了。
看得到。哎，搓好了，那我也来搓一个。好的，看得到吗？大健，这样才不丢到巴拉巴拉啊！强迫。这样，我再帮你搓几口。要挡住了，这边一个。什么？挡住。这样有吗？私のスキンケアは快乐。我是 AKB48 Team TT 的张雨林，你好啊。有小时榜了，真的耶。那我们先来念，然后念完再看看。好了，我是一起生，对的，我是一起生哦。我之前是台湾研究生，后来变成一起生，是这样讲吗？你在什么？好，我们来第16名是北原生推，谢谢北原生推。第15名是落日一笑，谢谢落日一笑。第14名是点，谢谢点。第13名是米酒，谢谢米酒。第12名是十一，
我看，我等一下哦。这样这样，好。第十二名是戴戴，谢谢戴戴。第十一名是花生什么树，谢谢花生什么树。第十名是燕子，谢谢燕子。第十，第九名是熏，谢谢熏。第八名是空白，谢谢空白。第七名是沙优，谢谢沙优。第六名是天佑，谢谢天佑。第五名是 Sparky， 谢谢 Sparky。第四名是小蓝，谢谢小蓝。第三名是黑流星，谢谢黑流星。第二名是孝贤，谢谢孝贤。第一名是大剑，谢谢大剑。嘿嘿，大剑，你看难得的，不是难得，久违的后配出现了，耶！Yeah！ 好了。下次不会要我们再等一年吧？可能两年。耶！谢谢大姐。好棒哦，两个月。好哦。两个月 OK 啦，比我想象中的快短一点，对。耶！好不习惯那个位置。第二，是你的小情表妹在，不是你的小情表妹在鼓掌，是我的妈妈，有点差有点多，是我的妈妈在鼓掌。我不会有小事干嘛？默默的等。继续放其他歌咯，我要睡觉咯。Shani， 呜，你们在聊天，他们在底下聊天聊得开心。我们来放放乃木坂的歌好啦。对，我很爱笑，哈哈哈。真的吗？谢谢你。这个位置就太近，你们不要自己聊天啦。感觉今天时间过好快，对啊。可是今天播了一个小时四十七分钟了，现在。我晚上要干嘛啦？我晚上要练习。哦。大家晚上做什么？今天是什么？黑色星期五，是这样用的吗？今天礼拜五号。对啊。今天十三号号，不是，今天十四号不是啊。十三号才是黑色星期五。什么意思？要刚好十三号，然后是星期五才叫黑色星期五。是的。哦，真的、哦。嗯。对，今天抽位置。打球，要去打球，打什么？篮球，好无聊哦，最近。
哦，绿色情人节，明今天吗？出来打球，你当球，好可怜了。我会打篮球吗？我打过，可是投不到那个篮筐。晚上好，小心愿参加婚礼，孝贤跟大健的婚礼吗？怎么没有邀我去？你可以当花童。要打的都来。你们打篮球是有一批人都会一起打吗？可以去玩投篮机，比较有成就感。对，四人同行不欧什么？什么意思？那是什么东西？哦。破欧与灵粉丝喊声的四人同行是什么意思？是诗人吗？不是啊，是孝贤。Hello 小易，跟以前系的打哦，好酷哦。Hello 雪娜，你好。好酷哦！旁边会有写说今天新增追踪23人，343人来看过你。你好啊。然后嘞，可以干嘛？好酷哦！Hello 修泽。Hello 小练笔 ，Hello 旗舰店，传授我投篮技术。投篮有什么技术？投篮就投进去，对我来说还好。篮球我觉得还好，棒球比较好玩。把球传给篮筐，对。小学就是之前那个体育课的时候会要练篮球啊，然后还要考试。他说要什么什么什么，要碰到那个板子这样投进去什么的，站在侧边，对，站在侧边投，然后站在那个线头这样投进去，给你十球的机会。昨晚的节目很好看，谢谢，谢谢雨露。我也不知道，要看每个人的兴趣。三步上篮，三步上篮是什么？好像有哎，就是，可是我们的三步上篮很废，是这样跳跳跳。然后这样站定好，投。Hello， 安心的看，好。插板球哦。我们在等红包，在等小翅膀。耶、你那是三步投篮，对、我们刚刚不是就在讲三步投篮？是吧？黑流星，但要关了、对啊，我们要关了。刚刚黑流星没有听到他第三名的吗？你刚有听到念榜吗？黑流星，幻影战士副照。Hello， 幻影战士。原来在等小时吧？不然我现在也是蛮无聊的。你们要跟我聊天，快点跟我聊天。Hello， 塔，三分之二。托米阿公，黄金转盘怎么那么厉害啊？要等
到4:15。对啊，聊天聊天，快点跟我聊天。哎，我可以玩转盘吗？你有钱可以玩转盘吗？但是你转到不能送纸。不行啊！可是我现在在直播，我可以转。对，可以啊。我转了。好伤心，我以为我不能转，不要再转了。好，我只转了一次。哈，我傻眼，我要转到花紫金锤，不行吗？背包看一下。为什么？一定有奖，没事哦。啊，我想要玩。为什么不能送给我自己？奇奇怪怪。那我去开声波，你说完。起码不会亏哦，好吧，好吧。第一次啦，每一天的第一次转。是啊。就一定会转到有东西这样。对，第一次转，每天的第一次转一定会转到东西。Hello， 只是大魔王，你好。嘟嘟嘟嘟。Hello， 比比嘞，比比在这里睡觉。比比，比比，大比比，大比比，比来，比比，比比比比比比比，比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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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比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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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比。哔哔哔哔哔，哔哔我有，汪，好，第11名了，好，快，第12名了，好，大家要手捧吗？大家想说，我今天的任务已经达成了。贝贝在晚上睡觉，不在晚上睡觉，在底下睡觉。我在讲什么？期待晚上抽签，好哇！抽签，哦，是妮妮康生的，加油！祝你们抽到好的位置。都在这时间抽吗？好可怕！加油 ！Hello， 小小。希望能，希望够欧洲，加油加油，可以的啦！哟，突然来了个火箭呢。L 牌专家表示不期不待，怎么这样子？只希望别抽到柱子，柱子视野比较小，是不是？侧一真的香，对啊，我也觉得侧牌很好，侧牌还不错吧。Hello， 吉米，好 ，Sparky，Sparky， 我要帮你弄一个绳子绑起来咯 ，Sparky，Sparky 要跑掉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。忘当了，变态，西兰变态，英主当然是看头嘛，好呀，米酒，哼，不起不带不受伤害，好吧，大家一定都会有好位置的，会的，每个都有很好的位置。剩100真的假的，赶快抢第一，什么意思？已经第一了呀，什么意思？我们已经念完榜了耶，黑流星，
我每次打电话，我先去关门之后也排座位了。是？怎么可能？有这个东西吗？当然没有啊！傻眼呢，你又骗我！妈妈这次没有买票。妈妈这次我不让她来。你肯定看语录，好吧？也要看我嘛，你们要看我啊。不要啦，你这样子冲不了啦。你现在跟雨林求婚，没关系，反正我们不管怎么样，如果有小时榜就继续，啊，如果没有的话就四点关播，然后我就出门 ，yes。西兰，我打你哦。我们俩没办法坐在一起，位置太小了。因为你也很大只。好好笑，哪有这样子呛粉丝的？哈，臭西兰，要不是我要关播了，我就禁言你。没抢到票看不到雨林，没关系，下次再来，下次跟雨林求。好的，我不会答应的，我就没有了。也要问过妈妈，我不会自己决定。那边有求婚的礼物吗？哈哈哈哈，好好笑。他说：“那这样我是要丢还是不要丢？”我考虑一下，说不定我就回心转意了。好了，谢谢大家今天来看我的直播，谢谢大家陪我到这个时候，陪我什么意思？不知道。好，我要结束了。每天都来个十秒吧，很好。拜拜，大家拜拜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拜拜拜。羡慕吧，表妹，不羡慕，不羡慕。拜拜。